Hello Hello，之前某个平台火了一条视频呢，对吧？就不知道你们看没看见？河南郑州有个小伙啊，就把自己打扮成孟婆，是吧？完了就出去摆摊就卖那个孟婆汤，我这把瞬间就火了，人山人海的哈，就买那孟婆汤，我这赚老钱了，给二人眼红了哈。我这把也想叫我出去卖我，给我买了孟婆衣服呢，老太太面具，老太太假发，大盆我也没惯他毛病。是吧？就直接给他腿打折了。现在这个点儿，一个是在院线视频呢，什么样的孩子？你说能让父母出去撞鬼摆摊，我给他腿打折啊，我这都算轻的了。我这妈道具给我安排的倒挺齐全了哈。你别说这合适哈。这怎么弄的不男不女的？这哪儿弄的呗？你怎么不打死他？哎呦！旁边磕着我，就是。你别说，真好看了哈。挺帅的哈，能看出是老太太装吗？就我穿上感觉还行啊。哎呦我这妈吓人我！我这妈他嘴他妈别疯死了我！这朋友这都也认识。我自己看都吓人我！我这太丑了，哎呀！有点干净，是吧？就有一种仙气飘飘的感觉。小丫头，你唱的这是什么？这个孟婆的故事呀。说起那孟婆，黄泉悠悠名孟婆，娇艳艳骨好自容。恶鬼设置场中花，善者送与汤一钵。火焰祠堂献祭美，好火烹制足八味。花入世间百般苦，能平三界离魂悲。傲世深入初云，真是一对懵懂神泪。在家监牢，半生儿前心酸流泪。天如悲欢唱尽，三分色然苦泪。悠悠一曲无归自悲，潸然回泪。我这妈噎死我了！我这一头汗他妈的，这个钱也不好赚呢。二要是真敢让我出去卖这个啊，这不就他趁早就白出院了。哎呦我！你看戴头套还行吗？是不是挺像老太太的？你别说，这个创意挺好了哈，这一般你想不出来啊。但要是我的话啊，我顶多能过来凑热闹就完了，是吧？你就打死我，我也不可能来买这个就叫这孟婆汤。关键有些人啊，我还不太想忘记。好了，这就到这儿了，是吧？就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